情人节来了，娱乐圈的明星情侣们偶尔也来秀秀恩爱，比如向佐郭碧婷这对正处于热恋期的情侣。郭碧婷向佐被拍到现身香港某游乐场，照片中两人均是一身休闲装，非常低调，不管是玩项目还是在走路，两人都有说有笑，举止亲密。当天傍晚下起了雨，向佐非常绅士地为郭碧婷撑伞护花，郭碧婷则不时露出甜美笑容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